女子一百倍，七線黃鳳儀，阿彪二線。运动员介绍：零道洪雪萍，香港健儿；一道崔建明，中金正阿彪系零线；二道杨小华，澳门红年；六道魏妙玉，香港健儿；七道黄凤仪，香港健儿；八道袁小琪，中大女协；九道王小红，深水信息。成绩公告：第一场第六项男子50至54岁组200米蛙泳，第一名关建雄，中大女协，3分06秒60；第二名陈景辉，古门冬泳，3分11秒85；第三名邓志伟，小榄泳协，3分17秒27；第四名刘鹏飞，律师队，3分28秒62；第五名李建新，律师队，3分33秒75；第六名郭建福，小榄泳协，3分42秒59；第七名王文颖，广州番禺，3分51秒33；第八名陈明泽，佛山冬泳，3分54秒33。